菜的。啊，最厉害就是中国人，其他人不会这么跟我们讲，还看到我还给我们。啊，马来西亚人没有这么厉害，马来西亚就是以前呢、啊、那个盆地啊才会建一点的。哇，现在中国人哈、啊、横行霸道，地盘呢、啊、你知道吗？那边地盘呢、啊，我跟你讲，那边地盘呢、啊，我们新加坡靠他，讲吗？哎，你们人，你们新加坡人靠我的国家。靠你的，你爽吗？你不爽吗？地盘呢？你看那边上面会请来中国人，那边你都没有排这么多了，那是不排这么多嘞。这个是我的地盘，你不可以来捡，那些土著不可以捡，什么意思？政府给他们来这边抢我们，他们是一个集团的，不是集团，他来这边劳动。我带你去看，有没有？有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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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心啊，小心，在那边。也要小心。没有，要等车。很多车。就是说咯，要看车。要小心，别多大了。啊？我要是70岁了咯，多一两年了。83了。你83了，我70，我不会中风。要小心啊，不要吃太多，中风要危险的。我有糖尿病、血压高，什么都有。不健康啊，看来。以前这里很多纸皮姐妹，那个卖佛的很坏的。那边有很多这个路，啊，这样你搞不是吧？但我说，你平常 just pass 的话，里面很多卖掉了，看这么多纸皮，全部收进去里面。有很多。有。你说你是这个纸皮吗？说过的。讲这里是我们的，他们的那些中国人的，我们不可以进去，这里是不可以拿的的。他现在留很多，早上我们看一桶在那边。这里是他的地盘，那些就是他的地盘。哦、这样啊，我在这边捡，他讲这里是我的地盘，你不可以来捡。有这样的。当然有这样了、啊，我们给他欺负到，好像多久了？还有这边，那个卖佛的，帮他把水呀、啊，纸币收，他妈一大堆的给他嘞。哦，得了得了。哦，我这个就要给他们捡的，哦，你看，这些全部还没丢掉嘞。好了嘛。没有看地了，很少了啦。老板更又说好，老板更死啊，没有味道啊，跟掉都掉。别的地方我不要去，别的地方也是有别人捡的，不是我一个人捡的。这里是我们这边捡惯了，习惯这样捡的。我不要去那边抢人家的嘛，人家捡过了，我就给他们捡，我捡我的地方啦。那你一天能捡多少？以前捡很多哎，是50块，现在什么20块都很难，10几块啊，就要拼命，一天拼到晚。我车上去来就这样拼走到啊，我下不下我车走了，我们就走了，是收工了，到六点了。有人捡的累了，没有东西捡就坐下来了，坐下来休息一下，喝水喽。啊、你看这些东西不是我一个人可以解决的，我不要捡无所谓，我靠孩子养，最多不要吃不要喝这么多咯。那你有孩子吗？就是我有孩子，可是别人有些有孩子，孩子长大结婚嫁出去，父母留在那个家里，有的吃没得吃，没人管，出来捡纸皮，捡到没有去了。那天有一个那个单元报告那个 NTUC 的。那个安迪嘞，他手跌倒了，因为什么他会跌倒？他看到纸币钱，快快去捡，他怕中国人抢，他就去捡，不小心跌倒了，手骨断掉。你现在去到中央医院一几个月呀、啊？现在一年多两年了嘞，你们没有看到他的可怜的
这些店铺以前呢、啊、他们店面那些人呢、啊、都给我纸皮，因为我帮他倒垃圾，点纸皮倒垃圾，有货来打电话给我，我儿女儿买一个电话手机，手机给我办卡了，这样你有用就要用钱，没有用不要钱票。我说不要，整个每个月要给付钱的，我付不起。他给我那个放卡的，我是有手机，他们叫我上去拿，可是上去那个 office 拿纸嘞，为什么？这扫地的工人上去拿嘞，我拿的嘞，上去他给我是垃圾嘞，叫我丢嘞，好的给他上去拿嘞，你知道吗？欺负我们新加坡人，欺负新加坡人嘞。哎，那个卖佛的今天没有开，好像还没有来，那些前面很坏的嘞，这有猫啊，打他，那也是打死他，知道吗？给我去捡，现在没有。那双帽。那双帽。哇。他看我捡，他也捡喽。哦，so funny. I cannot come here too often. 这些以前这边到处都是纸箱了，我们捡，现在没有了，全部可以给他包去了。哦。阿弟。阿弟，你好。你好。要管他，养谁吗？对，你不要管他了。可以。这是很难啊，很难受。哦，很难受，我知道。小心啊！他也是，也住在牛车水的，到处捡球，搬去走了，来这边看我捡，他也学我捡。20年前看我捡，他也来捡哦。他拿到多少钱？不多啦，几毛钱，几块钱啦、啊，几块钱啦、啊哦，一公斤才一毛。一公斤一毛的。啊，以前三毛嘞，你知吗？哦，以前那时候中国人那抢都笑了，以前不是也是。刚才那个就是。哦。两三年。刚才那个，靠近那个。可以立个可以地盘哦，地盘哦，在地盘哦。晚上我去捡那些人啊，帮他倒垃圾，他欺负我，你知道，我不可以捡。这里他是他的，是吃饭的。小心啊，小心。他为了一个新人，他有家可归，在那边睡觉，晚上就在那个三轮车上面睡觉。你看，你看，他们也是穷人嘞，没有家可归嘞，每天就为了这三餐吃不消。好，不好过就是这样。因为没有纸币钱给他。你算我哥那些呢？怎么个 video？ 懂吗？就是这样，我看到很心痛。我们新加坡人为什么会被外国人欺负？真的 video 有人帮我们嘞？对啊，就监控员写信给移民厅，交易员写信，移民厅还是一样。You have to be careful, because 而且更厉害，给他更永久居民，他来旅游证件拿来的，旅游证件变成永久居民了，哇，拼命来这边捡的。那些东西本来是我们穷人捡的了，他来的全部归他了。后来有些变永久居民，哇，全部归他嘞。我身为新加坡人，很丢脸啊。This is the纸箱丢出来，你快点捡走，慢一步都给他捡去了。那很快的，那个三轮车他们塞进去就拿走了。我不怕政府人讲，你们对我们这样，我们也是没办法。